制作人物画框的效果。那在这个地方呢，检视的地方呢，我把它切成什么？显示全可以看到全部哦。那目前是 67.6%， 那没关系。来，首先呢，先我要把它选起来哈、哦。使用矩形工具拉一个框嘛，拉一个框。拉完以后呢，等一下我故意不要选全部，脚可能要伸出来。选完以后呢，选取工具是可以做改变的哦。全世界只有 Photoshop 选取工具名堂最多，按右键可以再改变呢。可以改变什么？我想再做改变，变形选取区域，这个灰白相间一闪一闪就叫选取区，它是一种过程。当我点下去以后，再一次哦，按右键它问你你要想做什么，你要做旋转啊，做这些都可以，扭曲啊，哦，这都可以调哦。这时候我想做简单的，我转一个角度就好了。转角度的时候移到边边来，我就可以调整它。他在问你好了没有，那在里面可以调位置哦，里面可以调位置，自己去调整它。如果好的时候呢，你告诉他不是用讲的，用点的这一颗。那有的选举区可以做什么事情呢？来，我希望画一个白色的框，但不要画在这里，画在这里会影响到，如果不要要删掉就完蛋，因为跟这张图是合并在一起。要怎样？在玩 Photoshop 有个好习惯，我们把它分开在不同的图层，如果做杂了把这个删掉就好了。接下来按右键做什么呢？有的选举区我希望加画笔效果，就是描边啊，画框，画框呢，来我加个十个像素的白色，那画在内部，按确定，那框框就出现了。哎，不够的，我希望再粗一点，那就 Ctrl Z 后悔吧，再来一次，按右键的画笔，我觉得15，那老师要打多少？我想告诉你，图的大小会影响它。如果我刚刚我们之前没有调整过，我刚之前设是设100，因为之前图很大，这次我把图变小了，所以变成15。所以这个尺寸没有规则，要看你图的大小来做决定。我在这变15的时候呢，哎，就选起来了。接下来我要把人的这地方框起来哦，来，那就是这个，再复制一份嘛，拉到这里来 ，OK 吗？来，这眼睛先关掉吧。哦，那目前还在选取哦，来，先取消一下。那眼睛先关掉，这边有个白色，还记得吧？我要把这个框框外面范围选起来，最简单，因为背景都一样，用谁来帮忙？魔术棒啦，点一下就搞定了。外面点一下，有看到在闪吗？除了白色区块以外，除了这个白色区块以外，里面这个都没有选到哦。那一到这里来做什么？把它删掉 ，delete， 利用它来选到外面的区块，因为框框在这里，那一到这里来按 delete， 这是我要的框框，你看见吗？啊，框框的时候呢，来，那这时候我要把人选起来，人选起来，这时候呢，选取区，来再取消一下，把人选起来哦。眼睛关掉了，先来这里选，把人选起来 ，Ctrl 加放大，哦 ，Ctrl 加放大，按着空白键再移动一下。这个玩 Photoshop 一天到晚在玩这个游戏，还是使用快速选取工具最方便了、啊。沿着人周围选，哎呦，搞砸了呢。对啊，来取消一下，取消是，你常常背都 Ctrl D 的，来快速选取工具，用这个加。又搞啥？太大了，笔头太大了，小一点。因为太大，所以他一点就点到那么多，你看见吗？哦，所以快速选取还可以搭配这个来选。我、啊、选这个人不是太难了、啊，因为沿着周围瞄嘛。哦，啊，瞄所以的快速选取选起来是很快，可是有时候它不是到那么细致哦，所以有时候要做收尾，我要选掉我的手。我在选的时候，你发现这地方有被选到了呢，啊，待会再处理吧。至少人选到哪里？裤子这边又没选到。哦，再画。笔头20，好了吗？这个它有时候会搞砸、哦，搞砸没关系吧？有加当然就会有什么减，减掉这一块，哦还是不行呢，有看到吗？这其实等一下都不见哦，然后再减掉这一块，所以快速选取工具看起来是很棒，其实有时候也不是你想到真的就到那么棒了、啊，哦啊手又不见了，再把它加回来，所以再减笔头再小一点好了，笔头好间距这个来再小一点。哦，这边有选到，这边空白的哦，啊，没关系啦，等一下把这张先选起来，等一下我们用橡皮擦再来调整啦。那每张图本来你花越多时间可以做得棒，像这个下面又要剪掉、哦，这个是不要的。我这样剪，它又扩散出去了，看到吗？啊，那、啊、这个笔头，这个再做这个，啊，再把它加一点点回来，来，确定到这里都好了，
我稍微粗糙一点点好了，加，这里跑掉一点点，那其他选的细的话 ，Ctrl 加放大呢，你就知道这地方其实我不要的，再减。所以有时候一般大自然图片不是你想象说这样就那么简单，那没关系，我们先到这里了。老师啊，这里不是选到石头吗？没关系啦，待会再来处理后制作的地方。来，选完以后呢，按什么 ？Ctrl 键加 Z， 人就到这里了。那再来处理吧。哦，这地方有了吗？啊，这个脸你看连一半都不见了，刚才还真不行，我自己的脸都被切到一半。不过这地方还好，没关系。那至少把这地方看要不要涂掉也没关系。来，脚地方。你看快速旋女工选的是不是很糟糕，所以你的旋女工如果不要就自己再来调整，那我们先做简单一点就好了。来，脚到这里，来回到这里来，因为这个图待会是放在这里没关系，来往上拉，其实不受影响的，我只要这个脚清楚就好了，因为这个图原来这里面就有我人的照片在这里，所以其实不太受影响，只要脚清楚就好。打开来，那再加一个图层，把这眼睛关掉，这个呢我想把它变黑白，变黑白怎么做？影像，调整，把饱和度去除，饱和度是颜色的浓度，去掉那就变黑白了，这是我黑白的效果。来，再加一份。有时候在玩设计的时候，没有人那么厉害，我可能试这个。来，这个我想做模糊效果，这个、哦、把这眼镜关掉，换这个。这我要背景模糊，什么模糊？滤镜里面的模糊来做高斯模糊。高斯模糊是让你自己调整的模糊，你可以自己决定。那边条那个不要到那么多，我希望背景这个，那我们刚的脚其实没有选好了，没有特别选好，我希望呢这个人这个再背景一点点，好了就变这样了，那是人清楚。那这个脚当然，如果老师我觉得这个脚还是很糟糕，我想告诉你，你可以回到这里来，再把这个脚的地方再重新选好它，我再放大一点。我这次决定呢认真的选我下半部的地方，因为身体在这里已经有了，所以这里不用管它，脚就好了。那框在哪里？这里，其实我只要认真把这一块选起来就好了啦。来，再放大，用什么选你也可以。来，再看一下这个套索工具，这个多边形套索可以用点哦，你看我点哦，我在这里哦，来点一下放开，点一下放开，它也可以像钢笔工具一样点点点点点，这是我鞋子哦。有时候我们就觉得这件事情你愿意花多少时间在它身上啊，如果你花的时间越多它可以越细致。我硬也不要呢，你看到那点吗？如果不够劲 ，Ctrl 加 ，Ctrl 加 ，Ctrl 加。你不够哎，太大了，来再 Ctrl 减到这里就好了。你这样好慢慢选，一定可以选得很干净、很漂亮。不就是点点点点点吗？我就觉得就是说，你愿意在这张图花多少时间在那上面？好，先把这左脚选起来吧。按两下，复制了。然后呢 ，Ctrl C， 这是我的右脚。那左脚再选一次，来按着空白键下来，这个多边形工具你看我做，就点一下放开，点一下放开，点，把这眼睛关掉，来点放开，这个多边形这个刚没选好了，点放开，你看到吗？点放开，点放开，点放开，沿着周围瞄。我刚刚的那个什么快速旋律工具碰到这个颜色太接近了，它其实完全没有办法帮忙，那就手工自己来啊。啊，这色板也很难处理呢，因为很接近啊，那跟着颜色环境，裤子跟颜色环境都那么接近，他怎么有办法选得干净？好，这里快点两下，哦，跑掉了啊，再一次好了，没有弄好，点放开，点放开，你要越慢慢点的话，点的越多点，你可以选的越细啦。那这还是一句话，然后就是你愿意在这张图花多少时间而已。那当然我们现在 在操作过程中，好，接在原点接起来， Ctrl Z 又复制起来了，两个脚在这里，来回到刚这个人的地方来，按着 Shift 键可以连选，把这三个做什么，哎，眼睛没打开，这三个按右键把这三个做合并变一个，所以这次人就 OK 了，所以刚的脚就没有刚的什么脚破的问题。来，那这个是模糊效果，这个是黑白效果，看你要哪一个都可以。哦，黑白这个彩色出来就可以这样来做。哦，那就决定到时候你要留哪一个。